虽然 NBA 已经结束两天了，可是今天库里的太太却一下成为了中国篮球甚至娱乐界的热点。因为中国著名的球痴富二代，有着新国民老公之称的勤奋晒出了一张与库里太太的合影，而且据说为了这张合影，勤奋买了一张价值30万人民币的第一排门票。自打总决赛开始之后，勤奋就一直是 NBA 球迷的热点。之前有球迷拍到了他与 NBA 知名主播美娜在一起的合影，一时间两个人的八卦成为了体育以及娱乐网站的热点。在作为篮球迷的勤奋之前就表示过自己是库里的球迷，并且非常想与库里一起打球。相比于很多的富二代，勤奋自己有着自己的篮球队，并且他还是球队的主力球员。他的球队虽然只参加业余比赛，可阵容却丝毫不比 CBA 球队配置差。在去年参加的一次全国业余比赛中，他的球队阵容包括了两名前上海大鲨鱼男篮的球员，两名前中国台北选帅，并且还有多名 Cuba 球队的主力。更可怕的是，他的队中还有多名外援，其中就包括了卡戴珊的前男友，在 NBA 森林狼以及火箭，还有 CBA 佛山男篮打过球的麦坎茨。在看到了勤奋与库里太太的合影后，很多球迷都留言希望勤奋能把正在出售中的上海大鲨鱼男篮收购了。毕竟虽然不如姚明那么专业，但是在资金方面勤奋肯定能够保证。更有球迷表示，如果勤奋能够将上海大鲨鱼男篮收购，那么两名外援会不会是库里以及杜兰特？好期待啊！